第一八次会议记录结论报告案二案拟108年都公有土公有文化资产补助案第二阶段补助经费修正为108年私有文化资产补助案第二阶段补助经费，予同意备查。报告案，该一大同区大龙段一小段 C19 地号新建工程临时小区里古迹台北公子庙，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报告案结论，本案请申请单位依委员意见修正，并经文化局办理专案小组审查后，需送本审议会审报告。案二，台北文化体育园区大型室内体育馆开发计划案与松山文创园区建面景观覆面，临直辖市地古迹松山烟厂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报告案结论，一，台北文化体育园区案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所列有破坏古迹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予同意备查。二，请开发单位依审查通过之报告案、报告书及古迹监测及保护计划据以执行。案三，中正区南海段五小段68-1D号的22笔土地新建工程，于直辖市立古迹建国中学红楼及连台湾教育会馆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报告案结论，本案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所列有破坏古迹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予同意备查。二，请开发单位依备查之报告书据以执行。另，本案基地内临直辖市地古迹原台湾教育会馆，请开发单位提送古迹监测及保护计划，临近植物园遗址应办理施工监看，相关计划续送文化局审查。案四，中正区成功一小段253D号等2笔土地新建工程临历史建筑普天生故居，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报告案结论，本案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所列有破坏历史建筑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予同意备查。二，请申设单位应审查通过之报告书及历史建筑监测及保护计划据以执行。案五，大同区圆环段二小段407-3D号的8笔土地改建工程为历史建筑日新国小国民小学原日新中学校红楼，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报告案结论，本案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所列有破坏历史建筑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予同意备查。二，请开发单位应备查之报告书据以执行。案六，北投区公益公园附近地下停车场新建工程临历史建筑北投赖氏祖厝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报告案一，本案未有34条所列有破坏历史建筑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予同意备查。二，请开发单位应审查通过之报告书及历史建筑监测及保护计划据以执行。审议案，案一，直辖市立古迹台大法学院行政大楼202层清水藤砖教室修复及再利用计划审查案。结论，本案同意审查通过。案二，直辖市立古迹西海律所扩大古迹定夺土地范围审议案。结论，一，本案决议同意扩大直辖市立古迹西海律所古迹定夺土地范围。二，公告事项请委员参阅。三，守卫室含车库及库房可为本古迹再利用必要设施，可保留与后续修复及再利用规划使用。四，本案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古迹指定及废止审查办法办理后续事宜。案三，万华区万华国民国中活动中心文化资产价值审议案。结论，一，本案决议同意登录万华区万华国民国中活动中心为历史建筑。二，公告事项请委员参阅。三，本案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历史建筑纪念建筑登录废止审查及补助办法办理后续事宜。案四，万华区双园国小健康楼文化资产价值审议案。结论，一，本案决议同意登录万华区双园国小健康楼为历史建筑。二，公告事项请委员参阅。三，本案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历史建筑纪念建筑登录废止审查及补助办法办理后续事宜。案五，市民区社子岛20处建物文化资产价值审议案。结论，一，
设二，延平北路七段106-24262611283-10，西周底广宅。一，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士林区延平北路七段106-24262611283-10，西周底广宅为古迹。二，本案同意登录本案为历史建筑。三，有关历史建筑公告事项请文化局研议后再提送本审议会审议。二，设五，延平北路八段242-46陈家祖厝。光谷一，本案决议不同意指定为古迹。二，本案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三，有关历史建筑公告事项请文化局研议后再提送本审议会审议。三，设八，延平北路八段55-13/15陈宅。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光谷三，有关历史建筑公告事项请文化局研议后再提送本审议会审议。四，设一，延平北路七段106-34/36西周底国宅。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光谷三，有关历史建筑公告事项请文化局研议后再提送本审议会审议。五，设四，延平北路七段106-32/34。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光谷三，有关历史建筑公告事项请文化局研议后再提送本审议会审议。六，设六，延平北路九段92-15庄周府里宅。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光谷三，有关历史建筑公告事项请文化局研议后再提送本审议会审议。七，设九，延平北路七段63-12/5善居室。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光谷三，有关历史建筑的公告事项请文化局研议后再送本审议会审议。八，设七，延平北路八段242-6/2旁组合发宅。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九，设十一，延平北路七段1177-5759西周底阳宅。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设十二，延平北路七段145-10/11/13西周底间屋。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一，设三，延平北路七段106-6/10/12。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二，设十，延平北路七段177-7779西周底里宅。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三，设十五，延平北路七段88-92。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四，设十六，延平北路七段84-1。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五，设十八，延平北路七段101-21/23/25/27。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六，设二十，延平北路八段93-25洪家祖厝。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七，设十四，延平北路七段145-10/2西周底民宅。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十八，设十七，延平北路七段106-6/3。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九，设十三，延平北路七段177-41/43/45。光谷一，本案不同意指定为古迹。光谷二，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二十，设十九，延平北路八段55-3、5、7、9、11陈宅。光
花湖泥本案不同意指定为主基，黄国仁本案不同意登录为历史建筑。其他事项，本案请督发局依经复审议结果检讨西部计划并予调整，以明确历史建筑之保存基地位置。二、非文字建物的局部构建可评估保留，并建议未来可融入公园的设计。以上请委员同意备查。好，有关上一次的这个会议记录，各位委员有什么意见？好，如果各位没有意见，我们同意备查。好，进行下一个案。报告案，任何局长委任一小份私益的临床新建筑审议，以下是及台北同子银行涉及化资产保存法第三十四条规定报告案，请说。本案办理同审一，台北同子办理81年1月10日通报的是第几期？本案是由龙和军委托工程会建筑师事务所规划大同区大龙段一小段419地方新建工程，因新建工程基于临街红土庙，因此朱腾建筑师事务所依文字法第34条规定，简送报告出席古迹建设进行保存计划过去审查。本局108年5月3日邀请三位委员召开审查会议，会议结论列因中审委员意见，均认定该工程无破坏古迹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主设型观览通道之余，并古迹建设保护计划修正后通过。申请单位108年5月7日简送修正版的计划字据。本局108年6月4日函请前面三位委员办理书面审查，并于108年6月17日函发书审记录。申请单位于108年7月15日再简送修正版的计划字据。经检视委员及本局意见补充完毕，本案于108年10月18日提交前一次审议会第119次会议报告。结论为本案请申请单位依委员意见修正，并经文化局办理更案小组审查后，续送本审议会报告。申请单位于108年11月8日简送修正版的报告书至局。本局108年11月19日邀请五位委员召开审查会议，会议结论列印。依经工程委员意见，均认定该工程无破坏古迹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主设其观览通道之余，请申请单位参考委员意见调整方案。本依督发局108年5月3日会议意见，本案后续依规定办理都市设计审议程序。那本案的那个会议记录跟文字法第36条规定报告都是委员参阅手录资料。那这是本案的位置图，蓝色为孔子庙的位置，红色为新建工程的基地位置。那这是在108年11月19日申请单位提送的方案，然后它已经降低了糊涂的方式处理。然后依据那次的会议，申请单位依委员的意见又调整出两个新的方案，是他们提出的第一个新方案的视觉模拟图。这是他们提出第二个方案的视觉模拟图。礼拜一，大同区大龙段一小段419地号新建工程名之辖市地古迹台北孔子庙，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所列有破坏古迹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主设其观览通道之余，提请同意备查。而且开发单位依备查之报告书及古迹建设保护计划予以执行。三、本案依结论办理后续。以上报告。好，谢谢。列席单位有没有做补充说明？新建筑师事务所。好，那孔庙有没有补充说明？没有。好，那请问各位委员有没有提问？好，谢谢。我们现在是要方案 A 还是方案 B？ 方案 B。好，谢谢张老师。来，各位委员有其他意见？好，请谢委员。我想这个审议的过程，你们去大同的申请在哪里？这地方就是对于这个古迹临近的建筑，往往就是法规多。事实上没有必要，你只要跟他们的项目做个定嘛，不要太这个凸显，或者太差劲的样子。但没有必要，就他有一个
吴奇隆先生反对的意见，反而是类似这个国委学校讲话一点，就是实际上你就尊重你，你不要去过分参加。所以我们最后选择是把这个审过程再说一说。好，谢谢啊，协委，其他委员们请下意见。好，请。在不涉及三四条，不涉及三十八条，所以到时候要就是涉及三条。好，还有没有其他意见？好，如果没有其他意见的话，哈，这个本案。就是根据各委的意见哈，会有一些涉及到《人事保护法》《人事保护法》所有关系的完整，就历史外貌或者在其关于党的表示，所以你同意备查，那么请按照这个方案 B 来执行，按照 B 来执行哈。那么第二个是开发单位依据备查的报告书及五期建设保护计划，那么予执行。好，接下来报告案二，中正区成功段一小段126-3D 三 D 土地新建工程，零建历史建筑绍兴北街31下午3号临时集仓库及违章脑筋制工厂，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规定报告案，请说。保存法第34条办理。本案基地是位在杭州北路上，那是星光人寿保险股份有限公司所有，那委托李祖元建筑师事务所以及卓英勇建筑师事务所设计新建工程。那基地坐落在成功段一小段126-127-131号，因临近历史建筑绍兴北街31巷53号粮食局仓库以及原樟脑精制工厂，涉及文资法第34条。那本局在今年的7月22日邀集了李前朗、詹天全、薛勤委员召开审查会议，结论如下：经中整出席委员意见，兼认定该新建工程未破坏历史建筑之完整，且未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二，请申设单位与历史建筑存管单位文化部进行充分沟通，并补充以杭州北路侧边为景观视觉点之模拟图说与历史建筑间的围篱及铺面设计，并依委员意见修正后提送修正版送本局审查。李祖元建筑师事务所在11月1号提送修正版计划，经审视修正版已经补充了以杭州北路侧边为景观视觉点的模拟图说与历史建筑间的围篱及铺面设计，并且在108年今年度的9月23日已经与国立台湾文学馆召开了协调会议。那会议记录详附件第16页，另有关委员在审查会议上提出的历史建筑四周地址改良、维新庄位置、风洞试验结果等意见，申设单位也完成了试验，并于计划书内回应说明如下：一、将历史建筑重点部分做结构加固；二、与历史建筑与工区较靠近的部分做维新庄；三、风洞试验结果显示历史建筑不受高楼风的影响。那这个部分请委员可以详附件六第17、18页。综上本局同意诉讼本审议会审议，那委员桌上也可以看到这份报告书。那基地位置绿色的部分是它临近的粮食局仓库及隔杭州北路临近的原樟脑精制工厂，那红色的字就是基地的位置。那这个是视觉模拟图，红色框线的部分，星光杭州北路的地上岸，那以及它隔壁的粮食局仓库及一个杭州北路对向的原樟脑精制工厂。那以及委员在会议上有提到的要模拟图与历史建筑间的绿篱。拟办中正区成功段一小段126D号的3B土地新建工程，临历史建筑绍兴北街31巷53号粮食局仓库及原樟脑精制工厂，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所列有破坏历史建筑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余，您请同意备查。二，请开发单位一、审查通过之报告书及历史建筑监测保护计划予以执行。三，本案依结论办理后续。请问国立台湾文学馆的重要意见？李祖元建筑师的意见。好，请各位委员对本案有没有意见？
关于意见，那么我们本案同意备查，我们请开发单位一审查通过之报告书及历史建筑监测保护计划予以执行。下一案，报告案三，中正区成功段一小段十三至三地号新建工程林直辖市市地五级台北酒厂三楼高塔物联酒厂烟囱及历史建筑台北酒厂四联栋台北酒厂米酒制业厂原樟脑金制工厂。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三十四条规定，报告案请说明。依据文化资产保存法第三十四条办理。那本案基地是文化部全馆，位于华山一九一四文化创意产业园区。台湾文创有限公司是委托邱文杰建筑师事务所设计。那你在华山园区新建广场棚架、连通廊道及烟囱广场。那因临近直辖市定古迹台北酒厂及历史建筑台北酒厂四联栋美酒作业厂原樟脑精制工厂，涉及文资法第三十四条，本局在今年七月二十二日邀集李前朗、詹天权、薛勤委员召开了审查会议，结论如下：一，请深色单位择数个景观视觉点绘制模拟图说，说明古迹历史建筑与新建工程间的关系，并全面检视计划书内文资公告名称及范围，并依委员意见修正后提送修正版送本局复审。二，请全管单位依现行的古迹修复及再利用办法，提出直辖市定古迹台北酒厂及历史建筑台北酒厂四联栋米酒作业厂原樟脑精制工厂之修复再利用计划。那台湾文创股份有限公司已经在八月二十八日提送了修正版计划，经审视修正版计划有依委员的意见，择数个景观视觉点绘制模拟图说，请委员详参附件五。另有关委员审查会议上提出的补充地质材料说明钢板桩打击之震动影响，需依最新文资法办理等意见，深色单位也在计划书内有回应说明如下：一，地质钻探报告显示基地内未见崩塌现象。二，采静压式钢板砖做法，可大幅降低震动与噪音及对邻房之干扰。三，后续将提出修复再利用计划。综上，本局同意续送本审议会报告。那检附的报告书，请委员详书上的报告。那以下是新建的位置图。红色指标的黄色指标的部分可以看到，就是它对照它的位置图及航测图。那这个是广场棚架的建物模拟图，向虚线框出来的部分。第二个是连通廊道的视觉模拟图。第三个是烟囱广场的视觉模拟图，上图是白天的样子，那下图是模拟夜晚的样子，那像这个白色虚线框出来的部分。拟办中正区成功段一小段六十三至三 D 号新建工程林直辖市定古迹台北酒厂三楼高塔乌梅酒厂烟囱及历史建筑台北酒厂四联栋台北酒厂米酒作业厂原樟脑精制工厂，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三十四条所列破坏古迹历史建筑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余，您请同意备查。二，请深色单位一审查通过之报告书及历史建筑监测保护计划予以执行。三，本案第一结论办理后续。好，谢谢。请问台湾文创有没有要说明？好，那个邱文杰建筑师，你好。好，各位，你对本案有没有什么意见？好，如果各位没意见，我们本案同意备查，那么依照相关的这个规定来办理。好，下一案，报告案四，中正区长德街人行地下道连通工程。林直辖市定古迹台大医院旧馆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三十四条规定，报告案请说。台大医院旧馆为本府八七年三月二十五日公告的直辖市定古迹，那文化局在一八年的五月七号也在公告新增了九溪雅科研究大楼纳入本古迹范围。这个案子是本府的公务局新建工程处办理常德街人行地下道连通工程。该工程设基工程基地及直辖市定古迹台大医院旧馆，那详看附件二，涉及文化资产保存法第三十四条规定。啊，二，本局在2018年九二三日邀请蔡元良委员、张坤正委员、薛勤委员召开审查会议，那
那针对这个案子的会议结论是经中者委员意见均认定该工程无破坏古迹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意，那古迹保护建设计划修正后的附属。那另外本府区公处在2018年的10月1号也在提送报告书跟古迹保护建设计划到文化局，那针对古迹保护建设计划的部分，文化局请委员进行书面复审，那解附本案完善保存法第三的规定的报告书。那这个是这个案子的相关的位置。那这个案子在离那个台大医院旧馆的这个长德街下面的地下道的火面，那这是地下道的一些平面配置，包括一些通风洞的出口的一个配置的。那这是那个在常德街那一侧的常德街西段公园路侧的通风出口的模拟，那它模拟我基本上设置在比较靠近那个捷运站的出口位置。那这是那个在中山南路侧的通风口出口的模拟。那你办事项是中正区常德街人行地下道连通工程，临直辖市第五期台大医院旧馆，未有文化资产保存法第34条前列破坏古迹之完整遮盖其外貌或阻塞其观览通道之意，您请同意备查。二是请申请单位后续依审查通过之报告书及古迹保护监测计划办理。本案依结论办理后续。好，谢谢。台大护医这边有没有什么意见？好，那个我们新工处。好，那个恒康工程部。好，各位委员对本案有没有意见？好，请。这个案在说要送到局馆，是因为它旁边是台北地方，所以这案子也送到。但审查当天呢，也是委员所分4个委员出席，但只有3个委员。那他的会议结论是请补送资料，因为我个人是自觉的，所以在开会很多的委员他就是自觉的。他本身因为这个案子是面临的国立古迹。所以在过去在台大医院站在设站的时候呢，宾馆的水箱已经严重倾斜，非常倾斜，不但是倾斜还有沉陷，所以他们对这个十分重视，就是这一部分呢是否能够再补充资料。另外呢，我晓得这个案子在台北市政府来讲它是重大建设，但是它的必要性能够为我想是不是能够这个赶快把这个资料送到文资局，等文化部同意以后，那我们再来，否则的话，这个变成中央地方完全不协调，一个通过了，一个说不通过，这是将来变成看不透的一个情况。文化局来说，使用上面的问题，直接查看。那个就刚薛老师讲的，原则我们这边如果过的话，也要等那个文字，大概是这样不错。好，就算今天过，就是有一个弹数，然后等文字去通过，他们才可以使用。我们是希望说，可能多个，我们是台大院就34条的这部分。是不是我们先处理台大院就34条部分？那文字局那个部分当然要等文字局那边同意，但是两个审议机关应该不需要同步。跟新书这个补充哈，有关在文字局审查意见的部分哈，那我们已经提送修正后报告书到文字局去了，只是等待他们开会。那这边以主办机关的立场来建议的话，是建议是说就我们就事关台大医院的部分先做审议。好，谢谢，也谢谢谢委员这个给我们提供这个很重要的资讯啊。那我们各位委员来请。其实我个人是这样觉得，如果文资局都已经经过这么审慎的 review 跟投票，其实这个案子是结构的问题。可是我们今天不能只看这个图面，而没有结构的证据给我们支撑说它是没有问题的。
我们今天只有看一个断面图，所以我不知道我们要依据什么来对查什么。我们有另外的进来我们审议会是因为三十四条，它是遮蔽的问题。那我觉得是不是先处理三十四条部分？那当然涉及国定古迹结构的部